华语生字复习，主题：公园。请你跟着我一起读：公园，公园，公园。跑步，跑步，跑步。野餐，野餐，野餐。散步，散步，散步。玩乐，玩乐，玩乐。踢球，踢球，踢球。早操，早操，早操。踏脚踏车，踏脚踏车，踏脚踏车。跳绳，跳绳，跳绳。请复习一遍。你都读对了吗？好棒哟！